神钢260啊，是来自四川的老板现场试车啊，已经试了好长时间了啊，看看啊，看一看，随便试啊，看一下，你知道这个是怎么试法啊？往这么试，然后拉，看了没？挖土啊，先挖到底了。老师傅试车，这绝对是老师傅啊，看到没有？啊，看看，土关上来了啊，看一下，谁知道这是什么？